雪花的快乐，徐志摩。假如我是一朵雪花，翩翩地在半空里潇洒，我一定认清我的方向，飞扬，飞扬，飞扬，这地面上有我的方向。不去那冷漠的幽谷，不去那凄清的山路，也不上荒街去惆怅。飞扬，飞扬，飞扬，你看，我有我的方向。在半空里涓涓地飞舞，认明了那清幽的住处，等着他来花园里探望。飞扬，飞扬，飞扬，啊，他身上有朱砂梅的清香。那时我凭藉我的身轻，盈盈地粘住了他的衣襟，贴近他柔波似的心胸。消融，消融，消融，融入了他柔波似的心胸。